生吃虾。我吃蟹啊，吸一个，一只就能管饱的大虾王。吸的成功的能给双击吗？可酸了，你走。嗯，酸的，可酸了。来一个3斤的大鲍鱼，来，老弟上料。只要我肯吃辣，咱家老铁就会给我双击的啊。可是咱家老铁有时候都流出来了。过瘾。这次呛个腿儿，哇，来一个，来一个。我怕他缩我喉。2斤大巨头啊，牙黑黑的那一种。来喽，快来俺家开饭吧。大扇贝，马上开直播，喜欢吃虾王的你扣一，喜欢吃帝王蟹的扣二，爆头扣三，还有龙虾你随意。来开播了啊，先来个虾王。哇塞，必须是带膏的啊。今天你的小红心上线了吗？如果没有，赏俺一个行不行？太好了，这个视频就不要双击了，看看就好。来个大成王。这么大的爆头，信不信我一口给它秒了？来个原汁原味的海螺。
还有一个。来新年了，不知道该送你们点啥好。来，评论的送一只虾，双击的送一只虾，关注的也送一只虾啊，剩下来这只留给我自个儿吧。这只还 OK 啊。来个最火撸串，撸的成功给个双击，撸完就千万不要。日本吧，来一个小鸡腿儿，有黄，来个竹节蛏，最火辣的竹节蛏，你们猜我干啥？绝对是一口吗？猜对了，双击双击。一口秒四，差点没兜住。这个曲线完不完美？好几天没有抱这个巨头了。有啊，寂寞夜的天，你夜不夜？夜了就来碗辣椒油，以毒攻个毒，双爆的。蓉米，撸个鲍鱼串，来一个嘎嘣脆，看是像翅膀还是像树叶。如果感觉有食欲，给个免费的双击可好？有个小老妹儿私信我说，我最近都不吃辣了，让我来一个爆辣的面条啊！来了啊，小老妹儿，上火鸡料，来这样够辣吗？觉得够辣的，双击双击啊！